考验我们的平衡感到了啊！走过去。对，是的。从上面走过去，2根绳，中间还有一条。中间那里有个落脚啊。哦。要不要一个男生一个女孩这样子？一个男生一个女生，一男一女，一男一女。哥，我觉得你最后吧，感觉你很厉害，可以帮我们弄一下。有心情的有你。都可以了吗？好了，加油，宝贝，你可以的，跟紧子怡的步伐。谢谢。哎，一定要特别外八，好，中间踩住，然后重量你可以稍微低一点，好，要稳。好。 3、2、1，走！哇，好冰啊！可以吗？可以。啊，要下水啦！哇，哇，好冰，朋友们。要不你骑着我，我背你过去。那不行，你重心肯定不稳。做好心理建设。真的好冰啊！还可以跳舞在上面，他还能这样。小唐，哎，还可以抬腿在上面，哎，真的。叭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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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叭。好走吧，好走，好走的，好走的，你 OK 的 ，OK 是吧？对。 你把重心压低，对外八，很好走。用你的脚掌碰那个绳子就没那么滑了。我在这边帮你压一下。你们在那边帮他踩一下那个绳子。咱们在这儿踩着，让它这个底下的绳子更紧一点。你尽量能走快就走快一点，待的越久越冷的。来，可以的。很快了，马上就到了。 好